Wonder Daily Flexi Good Pack， 够 Flexi 更超值，每月只需50令吉，马上签购吧 ！Buy Wonderland。新闻一开始来关注吉打州不更新博彩业执照引发的争议。马华总会长纳杜斯里为加强强调，除了坚决反对州政府的决定，捍卫各族权益之外，也呼吁各造冤有头债有主，这一项禁令应该质问伊斯兰党领导的吉打州政府。没错，魏加祥就强调，吉打全面禁止博彩业不符合国情，更明确点名行动党秘书长林冠英不要趁着马六甲州选捞取政治资本，因为中央和州政权州权限有别，开炮要找对人，而不是将矛头一味的对准马华。马华总会长纳杜斯里魏加祥接受本台电访时表明，对于吉打州禁万字政策感到失望，而且完全不符合国情。马华坚决捍卫各族权益自由，更何况穆斯林原本就禁赌，州政府必须照顾多元社会感受，否则侵犯非穆斯林的权益，更助长非法赌博活动。最终的解决方案，魏加祥说可能得回归法律。对于行动党秘书长林冠英咄咄逼人，要求马华国大党表态，魏加祥劝请对方不要趁着周选捞取政治资本。担任过首长和财政部长的林冠英不可能不懂州和中央权限有别。到这个内阁会有提的话，我们一定会谈的嘛。林冠英很清楚，他是为了这个政治动作而已啊，对吧？他今天应该是问谁？问你去质问这个州政府啊？你把炮，冤有头债有主啊？你不爽那一个领袖，你对他开炮啊？又不是马华要求禁赌啊，马华认为说这一个自由空间应该提供的，我们从建国到今天，曾几何时我们有要求州政府这样做？魏加祥也炮轰曾经说不这么做恐怕遭上苍惩罚的吉打大臣沙努西。对我来说呢，这个州政这个州大臣所讲的话呢，是真的是不明白，在过去呢，比如说他讲的，哦，他要面对他上苍审问他。难道你在说以前在吉兰丹他们也有这些活动，或者在过去呢他们没有做的那一些人，那些领导就应该下地狱啊？是我觉得他这种说法呢好像把自己抬高了，你这样子把自己讲把自己抬高自己啊，要踩低别人。第二点，这个是非常狂妄自大的一种说法，反正他也经常呢以不听人死不休的。魏加祥重申，不反对政策不代表鼓励赌博，归根究底就只是想维护各族权益。他强调，中央没有禁止赌博活动，财政部也已经批准赌博执照，所以这项课题症结点根本就不在中央，所谓带去那个检讨的问题也不存在。至于马华副总会长兼宾州主席纳都陈德钦，则批评吉打州政府开倒车。这是人民享有了自由主权，我认为吉打州的州政府的这个做法是相当的霸道，不符合时代的需求，是令人啼笑皆非。陈德钦提醒，宪法保障全民的基本权利不应该受到任何一方挑战和质疑。巴特空间许文杰万达镇报道。